肝肾病患想透过移植续命，中部却有权威名医，趁机当起非法中介，安排病患到大陆器官移植，海捞2000多万，而且有案例成效不彰，有病患甚至回国一周内就过世。 戴眼镜、穿着医师袍，他就是涉及非法中介器官移植的陈姓名医。摊开他的学历，高雄医学大学医学系毕业，也曾是该校医学系的教授，专长是活体与尸体的肝脏移植。大约2年多前，洞床事发，就是有接到举报，进行教学或者是协助手术等违反医学伦理的疑虑，在2022年7月。 做出了不续病的处置。检方调查发现，陈姓名医和药商及地下汇兑业者组成中介集团，借看诊机会安排有患肝患肾需求的病患到大陆山东及河南器官移植，收费标准也曝光。肝脏移植他收取新台币500万元到750万元，肾脏移植则收取300万元到350万元不等，再透过地下汇兑操作。贴起供述，并对陈姓被告。 具体处有处由协助刑6年。陈姓名医过去就曾在2008年因为违法移植器官遭送惩戒，这次遭检方痛批未知悔改，对他求处6年刑期。至于2000多万不法所得，也被扣押申请没收。记者陈寿阳、盛旺山、彰化采访报道。